每个人负责一天的中餐，第二天的话就由我来掌厨，大概完成补助给安妮啊。好的，好，欢迎到黄叔的开箱频道。今天的影片很日常，因为我现在进行一个就是瞒着哥哥自己去日本的企划，没有看过这影片可以点一下右上角的资讯卡先去看一下。那我们今天要干嘛呢？我们住在 Airbnb 里面，就有一个厨房。那我们已经连续两天呢，就是晚餐跟午餐自己煮，所以我们想要来一个每一个人负责一天的中餐好的。然后第一天是鱼干做的，然后照片在这边。第二天的话呢就由我来掌厨，然后呢第三天不是阿静，哎，刚好 Q 档来拿什么？好拜。然后我们就进行两天的 PK， 第二天是我，第三天是阿静。然后我们来鱼竿来决定我们两个的处理谁比较好。好害怕，鱼竿跟阿静比呢？那我想说，既然在日本了，我就来做一个简单的亲子动好了，看一下师傅。首先呢，先拿出我们的鸡肉，因为我们的住宿旁边呢就是一间超市，所以超级无敌方便。然后还有洋葱，洋葱我想六人份一颗包够不够？先拿一颗起来。然后并且呢，并没有单单的就是亲子冻这么简单，我还要准备一道汤品。那我们先处理亲子冻，因为汤品比较快。我来切洋葱跟鸡肉，哎，使用刀具要小心一点哈。你们一定想说，为什么来日本呢，还想要自己就是下厨吗？没有，这是一种放松的感觉。因为我真的觉得这一趟来这边，然后我并没有就是安排了一大堆的就是行程，然后就是你想要去哪，然后就去哪，没有时间压力，才叫真正的度假。鸡胸肉切成可入口大小，我的鸡肉非常的大量，它备用。再来呢，洋葱，我自己的一个习惯是，我的洋葱会去过冰水，它会比较没有那么辣。进水，因为日本的水够冰，所以我就不另外加冰块了。我们来的这几天大概都只有7度、6度左右，之后来准备调味料的部分。因为它这个的量不知道是什么，三倍的量，我的所有的量都要三倍。那我觉得我的洋葱不够，我肉这么多，那洋葱那么少。然后适量的酱油，差不多了。然后就可以热锅，然后翻炒就结束了。然后在这时候呢，我要去备饭。昨天鱼干教了我一个 很棒的方法，因为日本这边的饭有一个很厉害的，就是微波的米饭。然后因为微波米饭会变湿湿的，它还会再用米锅去快煮5分钟，让它收干。然后同时间呢，汤的水也要去准备了。然后因为我们汤啊，水不是主题，然后牛奶才是主题，感觉洋葱也差不多啦，那就起来，备料完成，开火。接下来会有点吵，因为开了抽油烟机。然后呢，第一个就是直接热油，准备翻炒洋葱跟鸡肉，因为鸡肉好像有腿肉，所以油就不放太多。下锅翻炒呢，拿盖子把它盖起来，然后等洋葱软掉。汤的水差不多要滚的时候，就可以下这个调理包。好哦，刚刚好像就是关机了，就是时间到了。然后下滑蛋，先不动。说好先不动吗？对，就是均匀。感觉你看，感觉差不多。然后这边呢，也差不多。好了，最后起锅前再上蛋。我是一个充满蛋的鱼手，的精子蛋。超蛋呢，我真的觉得蛋都爆哎，基本上90%都是蛋。最后呢，把蛋给弄熟，其实有一点点没有熟也没有关系。我手机怎么又比较熟？很棒哦！天啊，我好佩服我自己哦。
不见，我的手机就会一直不见。太夸张了，夸张打夸张。我不会给你上面那个东西，等一下。好，然后我们等一下上菜哈。哟，好啦，那我们准备好了。之后呢，我就是煮了，今天是玉米浓汤跟亲子冻，还有一颗水煮蛋。吃饭，吃饭。我没有餐具，我现在压力很大，我怕我这个给你，我怕我今天煮很烂。哎，我有点担心哎，因为其实我第一次做亲子冻，我很害怕。但是汤是我拿手的，我汤已经做很多很多遍。好。哎，你怎么没有汤？我的汤在这。哎、欸，哦对对对，哦对对对对，我汤在，这是你，我汤在这。你是网工。对。你要先吃亲子冻是不是？我要先吃。我要吃了。我自己只有试过酱料的味道。我要一个汤匙上面有各式的东西。这一锅亲子冻里面有六颗鸡蛋。赞啦。超多鸡蛋。我超大口。两大颗洋葱。好。嗯。哦，还可以呢。还可以哦，鸡蛋好好吃哦。我今天分两个鸡翅下去，一个是收汁的状态，比较固，然后一个是起锅前我就淋了，然后关火，有点出乎我意料之外的，还不错。哎、欸，洋葱很软哎、欸，对，洋葱煮的很好。你知道我也不喜欢吃洋葱吗？真假的？因为亲子冻的洋葱要是没有弄到透明软烂，我是不吃的。那我觉得唯一的问题是我的肉太硬，因为用鸡腿肉，它鸡肉会比较干。对，因为我看日式的鸡胸大部分都是鸡胸肉，就是买鸡胸肉。是吗？是鸡腿肉吧？我查过，好像台式的还是。真的、哦？我觉得是比较软嫩的。那我觉得还好。唯一只有肉，我觉得可以再软一点。我觉得没有到很柴。我觉得它是很刚好。就是以鸡胸肉的那个柴度来说，它算是嫩。然后还有一点，我觉得可以再改变，是我觉得我的酱汁可以再多一点，因为它现在比较，我之后就是装完之后发现我酱汁不太够。没有那么湿润，它也是有汤，玉米浓汤。刚好我喝外面蛋好多，玉米也好多。哦，那是块蛋排，哇，超大块的，我是傻眼。是块蛋排，汤就是我平常在家里面煮给哲喝的那种。嗯。然后这边的话改用日本的那个很好喝的明治牛奶，感觉有点不太一样。很好喝，可是我玉米超好喝的，我玉米好多，为什么？我喜欢玉米，我想要两大块的。因为这比较好看。以后要记得他要用这个妆。没有啊，喂。好，这就是我今天的午餐，亲子冻加玉米浓汤，然后感觉鱼干的满意度还不错，那我们就看明天阿静的午餐。好吃，好吃。好，明天见。好耶！耶！他们回来了，喂，煮好了。赞赞，这个。直接。试试看，我现在压力很大，因为我不知道汉堡排好不好吃，因为我没有吃。怎么这么小？我们先吃咖喱还是先吃汉堡排？我觉得就是咖喱蘸着汉堡排一起吃。可是我想单吃汉堡排看看，我没有吃过这个。看一下汉堡排，很扎实哦。哎，有洋葱哎，很碎。这汉堡排是好吃的哎，可以哦。我以为会失败。你不要自己在那边惊艳，咖喱很好吃，咖喱好浓，好爽哦。那是不是有马铃薯在里面碎掉？对，马铃薯在里面碎掉，所以我就一直拌，一直拌。很黏。哇哦，完了，我怕。因为日本的马铃薯比较小颗，所以我就切很多块很多块。这是猪肉没？对，因为你都吃牛，所以我的都吃都是猪肉跟海鲜。叫干鲜吗？这个是现成的。那是现成的，想说怕它配菜不够，所以我就在怕输。对，怕输啦。它咖喱很好吃哎，怎么办？哇，鱼咖喱有没有难选？有一点。太棒了。返回一层。好，那进入公布了。评分吗？我要综合评分的呀。好。那其实两天的时间不一定做不完，因为两天都不太适合当晚餐，因为它其实都已经是晚餐的量。决定。哦天哪，我好紧张。那该怎么办？因为我很喜欢吃蛋，我也喜欢吃咖喱，然后刚好一个是亲子冻啊，一个是咖喱饭，所以你们两个就挑我那个软肋去打。那你可以折中一点。
好，我决定了。决定。获胜的是。是。我喂。啊！这是只赢一点点。对，因为我觉得我的优势在于它是刚做好的吃的。哦。那你的有稍微放下，让它凉一点。然后是回去再加热，但是如果你的是也是刚做好就吃的话，一定也是超好吃，极好的。而且微微的调味稍微再重一点，就是它的那个亲子豆的味道非常的强烈。然后你的咖喱是属于比较清淡清爽的，不是很好吃。那以午餐来说，我可能会想吃的重口味。哦，没关系，我好听的。但是如果以早餐来说，我觉得我自己才是第一。对，瑶瑶，你绝对是第一名。我自己觉得我输在一点，就是我没有汤。你没有汤，微微那边煮的汤哎。没有，微微。没有，因为我来不及了，因为弄咖喱，等下弄汉堡排就。也是他比较搞干。而且因为刚刚他咖喱用锅子，那边只有一个锅子，对，他没办法同时煮咖喱又煮汤。平底锅也不够，那怎么办？好，算了。他的东西这个都比较搞干。对，有。只能说他的菜简单，就简单又快速。对我的很简单，挺花时间。好了，我觉得不管怎么样，就是我们这一次出来可以自己留一个厨房，可以煮东西，开心，就是不单单就是一直在赶行程找餐厅，就是有一种就是一家人出来吃饭的感觉，幸福，幸福呢。好啦，以上就是这一次的那个小小的，其实我们也是中途才想到这个东西，临时诞生的企划，希望你喜欢。那如果你看到这边的话，阿静频道有他煮饭的过程，想要知道汉堡排怎么做的话呢，也要上找资讯卡里面去看一下。好，小朋友记得订阅、分享还有开启铃铛，也祝我们 Facebook 玩 Facebook 玩具啊，订阅阿静跟鱼干的频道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，阿静，要不要先认输啊？加油，我努力，我当大家明天吃就是冷冻食品。我昨天去吃的时候，我吃到披萨了。